从国外回来嘛，咱们支持国货嘛，咱们要买国航的飞机票嘛，对吧？大家都知道我们国航的空乘小姐漂亮，选的跟人间子似的，一个人那小姐长得比飞机还漂亮，对吧？训练得挺好，上飞机了以后，小礼服穿的制服穿的在那看着你。飞机起飞了以后，小姐们推着饮料车走到跟前。Would you like something to drink? Coffee, tea, or Coca-Cola? 不错啊，彬彬有礼的英语也不错。一看，嗯，到完了，有礼貌的客人到上去了。走过去了以后，到这边，放什么？我在后边放什么？放什么？哎，刚才那个彬彬，这怎么变？哦，明白了，刚才那是老外。哦，这面是我们自己同胞。一见了同胞就换了个面孔嘛，就说了，喝什么？哎呦嘿，我一看小丫头片子，还有两副面孔呢哈，看到姐这姐怎么收拾你？一会儿过来了，走到我这儿来了，上下瞄了我一眼，喝什么？我装作听不懂的样子，我说的 ，Sorry, I don't understand。我问你喝什么？我说 Sorry, I don't understand。Would you like something to drink? Coffee, tea, or Coca-Cola? 我瞄了他一眼，我说，疼点儿。